直接傻爆眼。现在甜甜圈店还出披萨的，其实你整口吃下去呢，就不会觉得它是一个好吃的披萨。老实说，我觉得可能凉掉的披萨还是会比它更好吃一点。可能因为比较像是面包体，所以呢，真的是有点太干了。吃下去不但没有吃到鸡肉的口感，连鸡肉的那个味道都不会出来，就很像在吃一个纯青酱披萨。Hello， 大家好，我是妮雅，今天呢又来到我们的美食新品开箱系列啦。前两周呢连续开箱了两样素食新品，今天来点不一样的。这次要开箱的新品呢，是由 Mr. Donna 在今天所推出的新品青酱熏鸡 mini 披萨以及红酱德肠 mini 披萨。啊，不对吧，不对吧，怎么会是米兹的多拿出披萨？我跟你们说，我这两天呢在搜寻美食新品的时候啊，滑着滑着都会看到很多的商品图嘛，然后有一张商品图呢，它就是两个迷你披萨，那我想说哦，应该就是可能必胜客或达美乐出的这个个人披萨，结果看到那个标题写说 Mr. Donna 所推出的迷你披萨，我直接傻爆眼。现在甜甜圈店还出披萨的，所以今天一上市呢，马上就买来要来开箱看看。而且啊，我的商品呢是由拉拉木帮我送过来的，然后在付钱的同时呢，他还有问我说，哇，我都不知道 Mr. Donna 有出披萨欸，所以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很好奇到底会不会好吃，我们现在就来马上开箱看看吧。噔噔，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新品，你敢想象吗？披萨装在一个 Mr. Donna 的袋子里。那我们就来先看第一个哦，第一个是青酱的 mini 披萨，蛮可爱的，它大概就是一个手掌的大小，估计是让你想吃披萨，但是可能又吃不完一个小披萨或是个人餐的时候呢，就可以去点一个这种小小颗的披萨，尝尝味道过过瘾。那这次 Mr. Donna 出这个披萨的特色啊，其实在于它的面皮，它是用本来拿来做甜甜圈的那种面团，然后把它弄得更蓬松一点，去做成披萨下面的这个饼皮，然后在上面呢再加入各式的配料，像这个呢青酱披萨，它就除了有青酱之外呢，还有加上非常多的起司跟熏鸡块，只不过这表面上看好像看不太到熏鸡块，我们等一下试吃看看才知道。然后第二个呢是红酱德肠 mini 披萨，这个上面我觉得料就比青酱看起来更丰富一些，主要是因为它的这个香肠呢在外面就已经可以看到很多了啦，那也加了非常非常多的起司还有红酱，我自己觉得应该是红酱会比较好吃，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吃吃看吧。那我们先从红酱开始吃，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放久了的关系，所以这个披萨目前这样拿起来呢，感觉它的面皮没有很蓬松，就已经有点硬掉啊冷掉的那种感觉，那我们直接吃吧。蛮普通的，首先是像我刚刚讲的，它面皮的部分呢真的是偏干，比起一般的披萨饼皮呢，反而好像让这个披萨稍微有一点点扣分了，因为它这个饼皮呢算是比较厚的，然后上面的料呢就显得比较少，那你吃下去的时候面皮的这个占比会比较高，它又偏干，其实你整口吃下去呢就不会觉得它是一个好吃的披萨，老实说我觉得可能凉掉的披萨还是会比它更好吃一点，主要就是在这个面皮太厚的部分，那我们再往里面吃吃看，看它料多一点会不会改善这个问题。我觉得吃到第二口呢就有改善蛮多这个状况的，因为像是红酱还有起司的部分呢都变多了，那它占比变高的情况下呢，其实吃下去就会比较没有那么的干涩，再来就是红酱的部分呢其实还蛮出来的，所以你可以吃到蛮重的一个这个肉酱红酱的味道。再来说到这个德国香肠的部分，因为它把它做成小块小块的，所以你吃下去的时候呢其实口感不会说太突兀，我觉得它切成小块这个是蛮好的，是加分的一件事情，那也不会太过于抢戏，所以主要的部分呢其实还是红酱跟起司的味道。那我觉得德肠的部分其实没有太多的戏份了，它会有戏份的地方呢只有在你吃到最后尾韵的部分呢会有一点点的烟熏的那种味道出来，但是就是微微淡淡的而已，整体来说算还可以，但就是旁边的面皮实在是有点太干涩了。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吃吃看这个青酱披萨吧，它旁边的青酱看起来真的算很多耶，不过我都没有看到它的熏鸡块在哪里，它
青酱的调味做得蛮好的，就是九层塔那个比例不会过重，不会太淡，慢慢咬，慢慢咬的时候会慢慢飘出这个九层塔的香味。但跟前一个披萨有一样的问题，就是它这个面皮的部分呢，可能因为比较像是面包体，所以呢真的是有点太干了，目前还没有吃到熏鸡的味道。我们吃到第二口之后呢，我还是没有感觉到熏鸡在哪里啊，真奇怪。刚刚的红酱披萨呢，至少它在尾韵的时候就会有一些这个德国香肠的烟熏味出来，这熏鸡是完全没有感觉到。哦，有啦，它其实是切成非常非常小的鸡肉碎块，然后铺在上面，所以吃下去呢还真的是没有感觉到有熏鸡在里面了，可能只是当做一个配料啦，所以非常的不显眼。我们现在已经吃了半个左右了，那整体来说呢，就像我刚刚讲的一样，有很香的青酱味，但就是熏鸡的部分稍微有点可惜了，它可能切得太碎了，所以碎到说哦，你吃下去不但没有吃到鸡肉的口感，连鸡肉的那个味道都不会出来，就很像在吃一个纯青酱披萨。好了，那我们今天的美食新品呢就差不多到这里告一段落了。老实说有一点小小的失望啦，就本来当时看到这个新品的时候呢，还以为披萨搭上甜甜圈会蹦出什么新滋味，但实际上吃下去之后，第一个是可能它也是像甜甜圈一样放在柜上的关系，所以它就不像是披萨那种现烤出炉热腾腾的，然后起司还会砍稀的，有点像是在吃冷掉的披萨，就口感上来说呢就已经略逊一筹了。那再来提到它这个特色的部分，就是它是用甜甜圈的面团去做成披萨的下面的饼皮，本来以为呢这会是一个加分项，但实际上因为它把它做成这样子厚厚的一个饼皮，中间又是面包的口感，所以吃下去呢它就变得有点太干了，不太能算是一个我们所认知的披萨。那评分上呢，我觉得这次的新品可以给到7.6颗星吧。那我觉得就产品的部分呢可能就是7.5颗星左右，那稍微有点加分的部分呢是像红酱这个地方呢，它的香肠做的还算是蛮多的，料给的算是蛮足的啦，所以还是可以帮它稍微加一点点分。而且它其实一个55块，小小的披萨来说呢不算到很贵，还可以接受。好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差不多到这里告一段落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我们下期见吧，拜拜。最近真的吃太多新品，我现在直接穿着塑身衣，不能再吃了，不能再吃了，给你们看看我的塑身衣。嗯，那穿了塑身衣之后身材会变很好，变得凹凸有致。欸